你只要自卑，就换来尊重。为什么咱遮尔尊重咱的前辈者？遮尔尊重咱的电传师，咱的前辈者，不过就是伊真正伊个自卑的心，来去体谅咱就尊重。那么咱今做人的父母也好，做人子女也好，做人的夫妻也好，什么角色拢好，一定爱先有尊卑。你才会当换来尊重，大家当尊重啊。如果讲你今这个人无自卑，啊你但是你已经分出管的。宽谁啊？可对他的尊重，你是一个权威而已，你没有慈悲的那种情怀，能够依口才慈悲起来情怀来最重心，那么就让你得到尊重。哦，你看婚也幸婚，以之所以清楚对于幸婚，咱诶这条毛牛对到世界各国，伊的庙上在上心的，而且就是以慈悲受众生，会过一个内底哦，经历下活来，欠你侪人的尊重。那么你家庭嘛是共款，伊着智慧，我改着是非。是非只要你无讲错，是非只要你无听就无。哦，那么伊从现内底有咱个家庭，伊当面设身处地，因为咧，咱一个家庭内底是幸福的道场也好，咱拢爱同理心。为什么迄个人对我安尼？为什么迄个人会讲我安尼？或者研究了后。体证以后，结果讲咱真正爱同理心。那么有啥物同理心？咱慢慢想啦吼。今日我厝里个人不满，是我的心无病，我看他带有这样不满。今日如果我的心毛病，我就袂这样不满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设身处地的一个原理。哦，我换一个角度啦。今日这本书为虾米如果？跟做有抓就会像套上的烂，好，另外那个干部主写的烂，今天要办到，今天要开智慧了，哎呦，干部要加油啊！人家苦口婆心啊嘞，甲咱设身处地的讲，今天那个政府办好好，以前你做咱的电文师好哈，去抓去到前的，因为天气不是寒就是做多哦，现在寒就寒，啊热就说，你早上甲下晡温差差有够大。各位姐姐，咱这百岁是生理机能，你今日出去哦，穿个袖，透到汗穿个袖，结果回来到一头可热，你会艰苦啊？对啊，会艰苦啊呗，看咩嘞？所以嘞，最近嘞，各位姐姐，有家庭之外，坐火车坐4点钟，坐到下午就4点去前，你坐4点半钟。坐车在边2点钟嘞，因为交车，我6点半到河车，啊，迄种时间你去看电牡丹花，唔是嘞，电脑自己跟咱电脑自己建议是要去到的，要去逐天说明会，而且要去广结善缘，食饭咱排队来看一下，电脑自己都会这样，伊种运动功课，讲的功课，有一个校长吼。像咱电脑做书边哦，像咱，你台湾人我坚持这边，我冇要坚持，为什么我把人家把全部看惯了？他们走的真的是文字界，那么呢，别人是该深入去解说，了解了，伊听来拢是好听哦，听来，那如果讲2礼拜去拢不转，我一直接，我找我前夫。感情的是够给情节的讲起来的，因为别人是在讲，他们说10天都没有吃饭，哦，干活在那种假包撑着了哦，哎，能量还没起来，就是别人是对那个校长。那么一些1年内的各位学姐，我们去广结善缘，我还要讲哦，感谢菩提心气经历了后天就是咱后天的比较不一样。那么今日。咱前日咱电脑是一个慈悲的心，坐火车是多辛苦诶。各位姐姐，有法来想着我拜咱要去花莲哦，坐个火车一直6点钟哦，坐在火车上坐6个小时才会到花莲。我那都惊啥？我就是惊化妆师哦，化妆师呢。那么我去到台北哦。这个在幼儿园内底，咱讲读经说明会做读经老师的培训，我看吼，真正去袂了，我就讲徐老师，化妆师在哪里？刘达，来，我带你
知我是真袂错的，哎，伊迄个表情哦，就是讲，好，来我带你去，啊，带我去我去，啊是安怎，白手甲拢无问，啊是安怎，要安怎上厕所，伊讲你去，啊我问甲你顾的，伊拢无人去，当然你去想我看问甲你去，我就再甲你顾问，多新鲜，在厕所都无问呢，在幼儿园呢，幼儿园啊无问呢。啊，老师嘛鼓励呀，我讲那老师修个厕所了，一共多少一下？我们那个孙小成说，老师进来了，你怕什么？对，他的习惯，所以这习惯，有些习惯我赶快我们都要克服呢。我真的是要克服，或者去到对哦，首先的是化妆师。哦，今天我把这个卫生间，那么各位先生，咱是家或是家庭啊，你这个是好的医生，要真正我说公健血年达德务推荐到弥勒家净土讲哦，咱的生活时间化为弥勒净土，我们要把我们的大爱，把我们的爱传播出去，绝对是要同理设身处地，因为比起来到世界各国每一个人。跟我同样的农务的文件的过程内底，我们一定要付出，哦，我们一定要付出。所以家，好，跟大家分享，富在知足，贵在感恩。今日咱会当行出去到全岛，会当行出去到世界各国到山区，可能爱上这个五月就是泉州，哦，咱后边是要去啥物啊？崇武吼，讲是崇武吼，咱合成单位的咱各位特别。进驻崇武，哦，崇武那里呢，像我前头嘛，洗澡都在车上，那就不会很远，下次或许去就可以去学习了，去看一看，咱多一点组那有本来的那真好，所以呢，咱今日绝对会当注意就是咱啤酒，而且咱嘛富有，那么咱今日要讲是重点爱感恩，我当时讲，为什么我们会得到富贵？咱个心情会当感觉做富贵，还是讲咱有法度来行出去？那么有啥物会当行出去？咱知足。如果咱今日无知足，可能咱会讲我来趁其他好啦，我出去就半个月、一个月都辛苦了。像我后边是咱保美部长要进驻在崇武这个很辛苦。然后在家调好，出门呢？在家是好，出外聊啦，会真正呢。这种这种是先导因为走啦位啊，要赶车或者是食事都无方便，上化妆师无方便，就先好拍。迄茶会是超高3个才是啦，我甲咱讲电论师讲电论师自己才是来办车用去积极。因为咱编辑拢多少，身体机能全部变样，出来或许用很多的方法，以前老师一个去功课，培养起去做针灸，电论自己香港好厉害。